他们进行到下一局，吴良经过上一场的比拼也是找到了这个感觉。我们来看八神韵能不能找到手感废他一波。铁球再砸，你看就是利用一个前置的方法来跟他打呀。现在大门超大外各的板边接一个里头落地前跑跳地，但是还是被对手一把抓住。前跑转锤，大门虚晃想抓没有抓住，还是被摇了一锤，然后陈光再来一个转锤。转锤魔血，大门天地反送他浮空，然后来一个超大外哥，超大外哥接里头五连投到外面继续跳地，空袭蓝之山，这一招也是非常的无解，简直就是大门在 98C 里面那个神技啊，空袭蓝之山用好了的话确实很无解。头上浮超大外哥结束，双方再次进行到下一局。下一局来看又到这个非常关键的角色了，镇元寨也是大家非常喜欢的一个角色呀，盼望已久的一个角色。大门超大外哥带着狂撂接一个里头到板边一拳撂倒，这一招已经被镇元寨给预判到了。怼到板边，然后用大招制裁，再来一口吹酒继续用大招制裁，这是一套死的打法呀。这一次还有一颗气，现在吹一口酒又是一套死。对，如果在板面只要镇元寨有一颗气，他会快速打出一套死。双方现在进行到第三场了。镇元寨被抓，但是想出的没有气啊，不能出大招，看镇元寨还能否抓到一套死的机会。现在镇元寨把他蹬到板边酒一推，然后继续上大招制裁，到板面搞一下再来个大招，这又要打一套死的连段了吗？大招再次制裁，怼过去吹一口酒，空中把它转飞起来。这个打法有点太狠了，这个真的是没有办法。现在来到了第四场，又来到八神月这个八神了。小跳贼直接破防，葵花抓截两次，到板面葵花右接清月吟摁倒在地，落地葵花三十八十女把它搞到板边，砰一下，然后对手没有瘦身，葵花清月吟继续摁倒在地，小跳白河哲破防，小下盘轻腿直接破防啊！其实好像镇元寨就怕这个八神，最怕的一个角色也是他。葵花三十八只女怼到半边，落地地波萧峰抓住，还剩一滴血，天堂葵花三十八只女结束，一个八只女彻底结束，三十八连杀到利安娜，杀到利安娜呀！下面继续到下一局。下一局看吴良要不要爆发一下，看要不要爆发一下。莉安娜也是直接爆气啊，这一次。然后小跳白河哲对手没有上当，想抓还是被废。莉安娜下盘两点接超臂，八神强反一个必杀。崩倒。然后小跳轻腿，下盘轻腿又连上。莉安娜懵了，天堂自言被强反。莉安娜强反一下，落地。看莉安娜跳出。八神也是连对小跳白河哲，但是中了一个跳台地。但是八神又用个小跳百合折把他接住，到板边轻腿抓一下结束，八神终于又找回了这个自信。点个关注再走呗，谢谢大家观看，我们下期再见。